台湾的外籍学生除了自2020年因为边境管制有减少以外，逐年拢在增加。根据立兴基金会调查，外籍学生主要的压力来源是经济、语言甲钱的问题。有的学生阁面对劳动力和剥削的问题，阁有人拄到性暴力，而且因认为求助管道并无优先。 这几档台湾推动新南向政策来台湾读册的外籍学生也愈来愈多。根据立兴基金会的调查，外籍学生上大压力来源是人际关系，所落来阁有语言、财务压力等等。有6成以上会找同学斗3工，4成会向学校寻求帮衬。在这种文化的这种就是说冲撞，它就可能会产生蛮多的心理的这种不舒服，或是说误解。我觉得很仰赖第一线老师，其实在当场的这些处理。 大部分人认为文化敏感度是上接近外籍学生的老师需要培养的重点。另外，立兴基金会这几年也发现，过去外籍移工定拄到的问题，亲像劳动剥削等等，外籍学生也伫实习的阶段拄到。基金会也捌接到几落的性暴力的投诉案件，但是认为求助管道并无优先。在整个网络对于外籍生的不理解，我们要花很多时间去沟通，都会觉得这不是我们负责的族群。 如果有需要安置，我没办法给他需要语言，这个简单的英文就够了。事实上，很多专业的协助，还有法律的术语，其实都是需要专业通译来完成。立兴表示，虽然各学校拢有单位会使寻求帮衬，但是会使得到偌济帮助，就要看校方的态度。也若加入去政府系统的案例，也考验机关敢有了解外籍学生的文化、语言等等需求。这拢是现主时外籍学生愈来愈多台湾社会会拄到的考验。记者郭富君、林玉凯台北报道。